昨天儿子把冰箱那个门打开忘记关了，结了一层霜。我们用一个生活小球门来把这个冰给去掉，好吧？我们现在去看看冰箱里的冰有多少。昨天儿子把这个冰箱开开了没关，结了这么一层霜。现在我们想一个简单的方法，把这个霜给去掉，好吧？现在我们把冰箱里的东西全部拿出来。下面也是满满的都是成了冰霜了，都拿出来。哇，下面更多，这儿已经化了，这是化过的一层冰。先把这个冰箱的电源给拔掉。烧一壶热水，我们在这个碗里把这个开了的水、开水都放在碗里。我们把这个烧开的水放在冰箱里，现在，哇，这里面在冒热气，这个水已经放进去了。我们看这个冰，待会儿它会不会掉下来自个儿？放了一共3碗水。我们现在已经把烧开的热水都放进冰箱了，把冰箱门已经关上了。等会儿我们把水取出来。有多痛呀？清冰箱呀？嗯。把这个打开给封掉。这个自动都掉了，你看。可不是，它自动就掉了，都掉了。下面呢？这边没化，也掉了，都掉下来了。花了1盆水了，太多了。